小姐，今日節目一開始咧，我哋講下流行，你覺得你算唔算走到係流行前端嘅人呢？咁梗係啦，任何流行嘅嘢我都好了解，我都好清楚，甚至將佢買翻屋企。即係流行嘅都有㗎係嘛？都有都有。嗱呢排春季咧好流行一樣嘢係。你一啲衫褲鞋襪嗰啲我都 OK 㗎。係呢樣嘢流行係。咩啊？呢樣嘢咩嚟㗎？係一種疾病啊！你有冇啊你？梗係冇啦。OK。嗱的而且確係咁樣樣，去到春天嘅時候咧，大家好容易就感冒啊等等，而最攞命嘅好多人都好容易咳啊，咳得好凄涼嘅好多係。所以有啲人就會選擇食藥，咁但係咧有啲人食藥就好，有啲人食藥就唔好啊？點解咧？你問我㗎？係啊，梗係問你㗎。你覺得我會知嘅咩？咁啊係喎。但係我朋友知。哇！邊位朋友咁架勢嘅？蘇醫師。哦，我朋友嚟㗎喎。想蘇醫師。蘇菲德，廣州日景專科門診中醫師。蘇醫生你好。你好。今天請你來呢，是要跟你聊一聊跟咳嗽相關的話題。為什麼在春秋兩季的時候，人特別容易咳嗽呢？我們說春天為什麼容易咳嗽，有多原因。第一個，我們講到了，因為春天是個風季，所以我們容易造成我們的支氣管炎。這跟秋天是一樣的。對，我們說春天是風為百病之長，所以很多跟肺有關的疾病一定是從春天先開始，甚至多過於我們的秋天。但是說到咳嗽的話呢，我身邊會有兩幫不同的人，他們咳嗽症狀呢各有各不同。有一幫人呢，他們的咳嗽，稍微吃點藥啊，怎麼樣，一下就能緩過來，就能沒事。但是很奇怪的是，有一些人呢，他們的咳嗽長咳、久咳，怎麼樣都不會好的咳嗽。這個又是基於什麼原因呢？每逢春季，小朋友、老人家一感冒咧，就好容易患上咳嗽、痰多等嘅症狀，而且一咳咧就會持續2個禮拜，甚至成個月，非常之痛苦啊！究竟點解咁難醫呢？咳嗽久了1個月、2個月都沒好的，我們中醫常說久嗽必氣虛，哦，跟氣有關，所以我們知道肺氣就虛了。在早期的時候，我們咳嗽，看到我們的痰是白色，有點泡沫一樣，對不對？但是我咳了變黃了，濃一點了。對，就是黃濃痰為第二步。有些人說咳血了，哇，那個就很嚴重。那甚至說久了不去治療，就叫慢性支氣管炎，是很難根治的啦。嗱，大家千祈唔好忽視咳嗽嘅嚴重性啊！久咳不愈必傷肺，所以咧我哋要認真對待咳嗽，病向淺中醫，對症下藥，又或者通過日常嘅食療嚟預防同埋根治咧，先至係上策啊！真正去治療或者預防慢性支氣管炎的話，在吃的東西上面有一些什麼樣的講究呢？在五行有顏色嗎？對。我說肺屬白色，所以我要推薦的東西肯定是跟白色有關啦。咁蘇醫師講到咁勁呢樣嘢係咩東西呢？麻煩你。來，這就是我們的獨門暗器。獨門暗器，蘿蔔，市場上面經常都會買到噶啦。而且蘇醫師，你剛才說過白色的東西是對應的是肺，胡蘿蔔不行，胡蘿蔔就不行啦。那這裡其實我有一點點的這個認知，就是說蘿蔔順氣，經常就說到這一點了。麻煩蘇醫師從專業的角度為我們解釋一下白蘿蔔的好處在哪裡？白蘿蔔它是一個味辛甘和涼的東西，但我們煮了之後它會變比較溫的，能夠幹嘛呢？潤肺化痰。白蘿蔔就係蘇醫師推薦俾我哋治療同埋預防咳嗽化痰嘅計仔啦。喺好多嘅中醫經書入邊呢，我哋可以見到記載佢嘅功效。佢入肺經，能夠消積滯、化痰熱，有下氣嘅作用。喺民間更加有小人參之稱啊。平時我哋食用佢，一般我哋打煲、燉肉，又或者炆牛腩嘅。咁喺藥膳上邊，究竟佢同乜嘢搭配先至可以更加有效咁樣治療咳嗽呢？那其實這個蘿蔔它的吃法會不會跟我眼前這兩盤的東西會有點關係？今天要介紹一個就是我們說蘿蔔豬肺杏仁湯。豬肺以形補形嗎？就補個肺。豬肺比肺，但是呢，是老人家說話，咱們講專業一點的。豬肺呢，它不只是以形補形，它能夠補肺氣，治我們的呢虛嗽、虛勞咳嗽、虛嗽。明白，即係唔係單單以形補形嘅，係真係有佢自己食療嘅功效嘅。明白。還有這個是杏仁呢，對，它是可以治療我們的喉痹的一個很好的一個藥。OK，有沒有分說男性還是北性？這就到了一個關鍵的問題啦。很多人說，所以呢，杏仁有分很多種啊，有甜的有苦的啊。一般我們藥用的，建議優先選苦杏仁。豬肺杏仁白蘿蔔湯就係蘇醫師推介俾大家治療同埋預防慢性支氣管炎等咳嗽症狀嘅食療湯水啦。呢味湯啊，理氣化痰、止咳平喘，平時大家有病冇病都可以煲嚟飲用，滋潤肺部嘅。
咁除咗呢一款湯水，蘇醫師仲話，仲有一款白蘿蔔配方，非常適合小朋友咳嗽嘅，嗰個就係蘿蔔蜂蜜水。就是那我們怎麼喝這個東西呢？怎麼吃它呢 ？OK， 我們就舀1勺匙，然後加上我們的幾個的蘿蔔，來我們的杯子裡面，用水把它沖開來喝就可以了。所以是明白了，蘿蔔的作用了。那麼其實它跟蜂蜜搭配在一起有什麼好呢？蜂蜜又起到什麼作用呢 ？OK， 我們就講到了為什麼加蜂蜜。其實剛剛講到，久咳是一個叫肺陰虛的部分，對，蜂蜜它是個很好滋陰潤肺的好東西啦。完全明白晒啊，非常之簡單，蘿蔔切粒，然之後浸蜂蜜，對我哋嘅呼吸系統，對我哋咳嗽係有緩解嘅作用，對我哋呼吸系統係有好嘅作用嘅。今日非常多謝蘇醫師嚟節目當中，咁呢間我攞走咯喎。好啦，多謝你，多謝你，唔該晒。蘿蔔浸蜂蜜1到2日，當蘿蔔完全出水，就可以1殼蘿蔔水兌溫水咁樣嚟飲啦。蘇醫師話呢個方咧對待熱咳非常之有效，但係寒咳者就要慎用啦。嗱，講真嗰句啦，食療就好過食藥嘅，而且嗰啖湯水又好，又或者係嗰啲蜂蜜蘿蔔汁都好，都幾好味㗎，其實咁都飲得下嘅，係咪先？其實咧